嗨，大家好，今天要跟大家介绍 SAS 视觉化调查工具 Visual Investigator， 简称 VI。这款视觉化调查工具呢，已经被广泛的应用在全球的各个角落，也应用在不同的产业里面，去侦测呢各式各样的犯罪或诈欺行为。例如说，像金融业应用在申请诈欺防治，保险业应用在理赔诈欺防治，在政府机关应用的也非常的多，像是去侦测税务诈欺，或者是在警政犯罪上去协助调查。SAS 视觉化调查工具呢有3大特色，第一个呢是它可以做到所谓的大海捞针。简单来说，它可以协助调查人员从一堆庞大而复杂的资料里面去找出可疑的犯罪对象，或者是进行诈欺的对象。如现在系统画面上所展示的，这些大海捞针的结果会整理成像这样子的警示清单，并且呢给予风险分数。调查人员可以依照风险分数由高而低去进行调查。视觉化调查工具它的第二个强大的能力在于一网打尽。透过视觉化的关联网络分析，可以从单一的犯罪对象或单一的犯罪事件，进一步去找到背后可能存在的犯罪组织，或是所谓的诈欺集团。像我们现在系统画面上看到的，中间呢，这个是一个有问题的申请人，也就是橘色节点的部分。我们透过这样互动的操作方式，点开再点开，去展开它整个的关联网络进行分析。另外，我们在分析的过程当中，也可以把时间的因素加进去。透过拖拉时间轴，我们可以很清楚地看到人、事、物它们发生先后的关系。视觉化调查工具它第3个强大的能力，在于它是一个对调查人员来说极度友善的工具。换句话说，调查人员呢，他们不需要撰写任何一行程式码，透过拖拉点选的方式，就可以做到刚刚讲的大海捞针、一网打尽，并且在友善的操作界面上，他们可以直接调阅到他们在调查过程中需要的所有资料。视觉化调查工具的3大特色，你记得了吗？